黑相啊，真的没有把信给寻香。黑相这家伙果然是迷上寻香了。你说这家伙为了女人什么都干得出来呀？哎，这信上写的什么东西啊？竟是些杨忠对寻香的思念之情，哎，情真意切的。你都从来没有给我写过情真意切的信。哎，卓儿，你也知道。 你都在我心里装着呢，是吧？我这个人多实在，哪像杨忠似的，能说会道的。你才能说会道。行了行了，咱们先说说这个事儿吧。我觉得咱们这次的机会来了，咱们可以伪造一封信，内容正好相反，就写一封恩断义绝的信。这样的话。 寻香就可以踏踏实实的在山上待着，跟咱们一块寻宝了，是不是？可是我们又不知道你哥的笔迹。你等着。你看。 这个就是当年我哥下山之前写给我的一封信，咱们就按照这个笔迹模仿，应该没什么问题。这么多年了，你还留着你哥给你的信呢？哎，打断骨头连着筋呢。他毕竟是我的亲哥哥。如果当年他没有参加解放军的话，我们哥俩还真可以一块寻宝，何必在战场上兵戎相见呢？ 卓儿，你呢？就按照这个笔迹模仿。那我应该写点什么呢？写点什么？这还真得好好想想。你就写寻香啊！我真的没有想到，你如今竟然为了宝。 二当家的，你这在我门口晃来晃去的，有事儿啊？算了，我走了。哎，二当家的，你有什么事儿？进屋说吧。到底发生什么事儿了？怎么变得吞吞吐吐的？这可不像你啊，秦香。 我杨毅没有事情瞒过你吧？没有吧？但是这件事情让我很为难，我都不知道该怎么开口跟你说呀。我刚才考虑过了，我觉得这件事情必须告诉你。如果连这个事情我都瞒你，那我杨毅也太不是东西了。说吧，到底发生什么事儿了？你是为了我哥，才被逼上山落草为寇的。 我觉得作为一个女人，
我当初以为他是个好人，能为情做成这样，我杨毅是打心眼里头佩服。可我万万没想到，我哥他居然这么绝情。 这个是杨忠派人送到咱吊桥的，弟兄们都看了，不敢告诉你。我也看过了，你看看吧。寻祥。 我没想到你竟然为了宝藏变得丧心病狂。我真的后悔，当时没有一枪打死你。现在的你，简直就是无药可救，跟我从小一块长大的寻香，那么纯洁像鲜花般灿烂的寻香，完全不一样。我做出了一切的努力，却不能换回你的良知。 土匪是没有好下场的，迟早会被消灭的。你的下场也一样。我看错了你，我再也不想看见你。从此，你的死活与我杨忠不再有半点的关系。既然你那么的喜欢做土匪，那好吧。 你就在山上做一辈子的土匪吧，给芒秀山、给杨毅陪葬。寻香，寻香，寻香。 为这种人哭值得吗？我觉得不值啊。杨忠，那可是我亲哥哥，他连我这个亲弟弟都可以随便抛弃、随便伤害，更别说你了。我想不通，对一个深爱着他的女人，他居然能写出这种信来。他跟着解放军都学什么好了？ 为了官位，他可以不管不顾。不过我是想通了，我就当没这个哥哥。寻香，我希望通过这件事情，你也彻底认清杨忠这个人，跟他就做个了断算了，啊？杨毅，我再也不会相信你了。 刚好可以利用初二，再给寻香使把劲儿。我没想到杨忠这么绝情，真是看错他了。寻香，你别太伤心了，至少这件事情。 让你看清楚了杨忠的本质。以后，你千万别再被他骗就好了，啊！文峰，最近事情做的都挺漂亮的，这是给你的，啊！大哥，拿着，拿着。文峰。 其实大哥还有件事情想请你帮个忙，说吧，大哥，什么事儿？待会儿我去找寻香，你呢？
就跑到珠儿那儿，去添油加醋的跟他汇报一下，明白吗？明白了，大哥。好，抓紧时间去吧。好。张头，哟，二当家的，哎，好了好了，嗯，挺香的，真香，哎，嗯，不错，哟，我正准备给大当家的送过去呢，哎，老张头，你忙点别的吧，我亲自去送，哎，哟，二当家的小心烫了，哎，谁呀？云香。二当家的，刚给你炖的鸡汤。哎呦，这种菜，哎，别让你来呢，我来吧，我来吧。别，我跟你说，我亲自炖的，我就必须亲自给你端过来。再说了，这汤里的情谊，哪能是外人可以代替的？你哥要是有你的一半对我这样，那就好。行了行了，咱不说他，他是他，我是我。我希望你喝了这个汤以后，能够尽快的把身体调养好。再说，这么多兄弟还指着你呢。玄香，我觉得有些事情我还得提醒你一下，你等着啊。珠儿姐，珠儿姐，珠儿姐，珠儿姐。你拉着我干嘛？说话！不好了，珠儿姐，我看见大哥又去找那个寻香了。要是总这么下去的话，以后的事儿不好说啊。我刚才之所以说这些，我觉得你就像我的亲人一样，真的。所以我特别希望你也把我当成亲人一样，就像亲兄弟一样。你想想，这山上不就咱们俩最近吗？而且山上现在做好人难，真的，像咱们俩这种又关心弟兄，又文武双全的人，难免会遭人嫉妒。所以，哎，算了，不聊了。你看看，聊了半天，这汤都凉。咱趁热喝点啊！啊，还是我自己来吧。杨毅，你在干什么？我，你不是向我保证过吗？你不会对这个女人有非分之想的。珠儿，不是，你说清楚。行了，不是珠儿，你想干什么？你侮辱我可以啊，但是你不能往寻香身上泼脏水。好啊，你已经开始护着她了，是吗？看你简直无法无天了，你！哼，杨毅，杨毅，我告诉你啊，你别老是吃着碗里的看着锅里的，我要是得不到你，谁也别想得到。那我也告诉你，强扭的瓜不甜，咱们俩的事儿不是你一个人能说了算的。大哥，万峰，哎，三狗那边安排的怎么样了？大哥，珠儿和三狗他们已经说好了，杀了寻香，事成之后，给他们500块大洋的奖励。好啊，很好。万峰，哎，你还得继续打听一下。掌握他们的具体动手时间和地点。嗯，好，去吧。哎，不行，我不能自己动手杀了寻香，这样杨毅就真的跟我成为仇人了。
只能这么办了。枪法那么准，咱们能行吗？哎呀，甭担心，他的枪让我们做了手脚，现在该我们威风威风了。不要轻易杀死他，慢慢的玩玩他。是，藏好了。哎，黑夏，昨天晚上那一觉睡得我昏昏沉沉的，而且我现在觉得特别难受，我觉得有点奇怪啊。君香，会不会有人给你下了迷药，想要偷看你身上的百花图啊？应该不会吧。再说我身上的百花图要我喝了加热的女儿红之后才会显现，就算有人要看那也是白看。你这么一说，我也觉得昨天晚上睡得昏昏沉沉的。徐香，今天你的死期到了，兄弟们打！走。兄弟们，杀！子弹被人给卸了，看来我们真的是被人给下了迷药了。我的也没了。啊！大哥，大哥，没事吧？没事，你怎么来了？扔手榴弹，炸死他们！你受伤了，没事吧？没事，只是点皮外伤。对了，你刚才怎么不开枪啊？我们俩的子弹都被人给卸了，幸好你及时赶到，要不然我们俩的命就交代在这儿了。怎么会有这种事情？徐江，是妹妹说了，只要能换回你的命，我杨毅的命算什么？行了，此地不宜久留，咱们得赶紧撤，拿上。好，回家，走。小心啊！大当家的，有什么事情找我，你让兄弟们过来喊我就行了。二当家的，我得亲自登门道谢。你跟我还客气什么？不是客气，毕竟是你舍命救了我。哎呀，我说熏香啊，我还以为什么大不了的事儿。哎，其实这件事情对我来讲根本不重要，这只是举手之劳而已。百花图的事儿，我得向你道歉。哎呀，这个事情跟你没关系，不过我真是佩服你爷爷沈公，他老人家当年真是有远见呢。什么远见？你爷爷当年交给杨进宝的那张百花图肯定动过手脚。百花图被动过手脚？不会吧。如果你爷爷没有对百花图动过手脚的话，那么很可能宝藏就是一个传说。只可惜呀，我们杨家世世代代守着这面熊皮大鼓，不知为他付出了多少，
还记得，我爹在活着的时候一直告诫我，他说不管怎么样，你得找着宝藏真正的主人呢。看来我是没有办法完成我先父的遗愿了。难道这个宝藏真的就只是一个传说？我爹这辈子真是太委屈了。二当家的，实在是对不起，这件事情我也不知情。寻香啊，那个时候你还小，不知道这些事情也是应该的。这样，你等我一下啊。寻香啊，这个就是咱们蟒丘山权力的象征，我今天就把它正式交给你。二当家的，我一定会帮你把它收藏好，这毕竟是你父亲留给你的最后信物，它也永远都是属于你的。我也尽量去帮你找宝藏，至于真正百花图的秘密，寻香，寻香，都到这个时候了，你还瞒着二当家的，你也太不仗义了吧！你忘了，上次你身上的百花图显露出来，不就是指出那些宝藏就在镇子口的大榕树的树洞里吗？那结果呢？结果我们去了，找到了另外一张百花图，和寻香身上的一模一样。二当家的，我看这个宝藏就是个骗局，咱们都上当受骗了。裴相，你什么意思？寻香，难道你忘了你爷爷对你说的话了吗？啊，在宝藏的事上，你只能相信你自己。杨毅为了救我，差点连命都丢了。再说人家。人家已经做到了这个地步，咱们再瞒着人家，还是人吗？杨毅要是成了大善人，那杨进宝就是活菩萨。你竟然相信他？他做的这一切都是为了取信于你，让你心甘情愿地说出宝藏的秘密。谁知道上次偷袭咱们的土匪，是不是他安排的？裴相，这件事情我看你是多心了。多心不多心？你很快就会知道了。这一次杨毅的鬼心眼被我破坏了，他肯定会继续想办法取得你的信任。不信的话，你就等着瞧吧。就差一步，就差一步了。你马上就要把宝藏的秘密说出来了，你是要让我前功尽弃呀，黑秀。好，我杨毅绝对不会轻饶了你。二当家的。二当家，谁让你进来的？出去！二当家的，二当家的，二当家的，你看啊，哎，行动行动，这个智者钱律啊。
必有一时嘛。怎么样，兄弟，我愿意帮这个忙。我看你是想帮你自己吧。说实话，你是不是也盯上那批宝藏了？二当家的，你我是怀着共同的理想和情怀嘛。啊，一个好汉三个帮。对，对呀、啊。如果那样，这个事情就好办了。你就看我的吧。好啊，好，赶紧去吧。哎。吴耀祖，你来干什么？啊，我呀，是来揭露杨毅真面目的。徐翔在吗？大当家的呀，找我有事儿。现在这个杨毅啊，那可是孤家寡人了。这俗话说呀，强盗还要众人推。吴耀祖，你这话什么意思？大当家的，你想啊，在这山上，就这么屁大点地方啊，有什么前景啊？这早晚都是解放军嘴里的肉啊！你现在呀，可是咱们山上，哎呀，大当家的，我吴耀祖对你呀，那可是心服口服。怎么样？我和底下的兄弟，帮着你废了这个杨毅，然后跟你下山去寻找宝藏。等找到了宝藏，咱们大家就到国外去过好日子了。吴耀祖，看来你比我这个大当家的都有头脑。哦，这话说的真有道理。哦，不过我还是要好好考虑一下。你先回吧。哎，好，我走了。看来这个吴耀祖才是最毒的那条蛇。二当家的，大丈夫活在世上，最重要的就是一个义字。对。自打我懂事以来，就看到男人之间尔虞我诈、勾心斗角。我沈寻香虽然是个女人，但我绝对不会服软。大当家的，这话我可就听不懂了。你可别忘了，你在我杨毅心里头，那可是一个坦坦荡荡的人，你们说是不是？就是就是，文芳，对吧？二当家的，就是因为你相信我，所以我才打定主意带你去找埋藏的宝藏。我想你是误会我了。对，我之前为了寻宝，的确做出了一些让你不理解的事情。可是你别忘了，我杨毅寻找宝藏不是为我自己啊，我是为了山上这帮弟兄。你看这样好不好？为了撇清关系，这次你下山寻宝，我杨毅绝不跟着去。至于找到宝藏之后，大当家的，一切的一切，我听从您的安排，怎么样？二当家的，如果我们找到宝藏，这些兄弟们见者有份儿。行，只要别让解放军看见就行了。寻香，
难道你疯了吗？啊！为了这些宝藏，你费了多少周折？山上的这些人不值得你这么去做。你不用再说了，我已经打定主意，除非把我给杀了，否则谁也改变不了我的决定。那你什么时候动身？今天晚上，你就不用跟着我一块儿去了，这是我自己的事情。 哎，大炮兄弟，这么晚了，叫我出来干什么呀？今天寻香说的话你都听见了吧？嗯，我们要尽快制止寻香的行为。制止？我倒觉得这是一个寻香立功赎罪的机会。你想，部队这次可以通过寻香找到并保护好这批国家宝藏。哎，我敢保证。 杨毅绝对不会袖手旁观。这次啊，他肯定会和寻香一起下山，趁机把宝藏拿到自己手里。那就更好了，正好可以给杨毅来个一网打尽。哎，万一这只是寻找宝藏的下一个线索呢？马上动手，哎，能找到宝藏当然最好了。可是如果万一失手了，那后果无法想象。那倒也是啊。 我们应该保护好这个线索，绝不能让杨毅知道。那部队应该在哪里策应寻香呢？哎，就让他们在山神庙附近埋伏吧。 现在我利用了吴耀祖，彻底取得了寻香的信任。今天晚上。 他就要去寻宝了，但愿下面的事情一切顺利。我说耀祖啊，你这次可真是立了一大功啊！没有没有，你这次就别急着下山了，就在我这莽丘山上多住两天，好好玩玩。哎，哦，珠儿，待会儿派两个兄弟来，陪耀祖大哥。 打牌，好好放松放松啊！我不，大小子，我不会打牌啊，咱还是一块儿去呢啊！哦，我明白。哎，不就这个吗？哎，输多少钱啊，都算我的啊！好好玩啊！哎，不是，二当家的。哎呀，耀祖兄。 你就把心放到肚子里吧，好好玩玩，啊，找几个兄弟，好好玩玩。不，走吧。我跟你说呀，这个我跟你说呀，团长，你说寻香真的会把宝藏的线索告诉杨毅？ 范神呐，咱们不能再逼着寻香说出宝藏的线索了，再这么逼下去，寻香就真变成土匪了。团长，不管寻香怎么样，你可不能犯错误啊。赵范神，这工作的事儿怎么又扯到这上面去了？ 不是，这也是工作上的事儿啊。如果像大炮判断的那样，这只能成为我们下一步寻找宝藏的线索，不能草率行事。团长，杨毅那儿你就放心吧，熊皮大姑在咱这儿，他是白忙活。我知道。 其实我觉得寻香是个好人，团长，喝口水吧。我刚才听见你们说寻香姐，寻香姐对我可好了，团长，
你可不能不要他。什么情况？哎，又生气了。是啊，动不动就发火。范森，团长，他真不要寻香姐了。要不，你就照顾寻香姐吧。嗯，墩子，你可别胡咧咧啊！你脑子怎么不过弯呀？你脑子，你也不照顾寻香姐，那要不，我照顾寻香姐吧，反正我也挺愿意照顾她的。总之不能让土匪捞到吧，墩子。你这什么时候把你这牙闭上了？你也别动这歪心眼儿。不是，我又不用嘴照顾他，什么情况？还是对宝藏力有所图。不行，我要抄近道，赶在他们前面动手。给我定紧点，听我的命令，别轻举妄动。我挺喜欢在这儿隐蔽的，就是在这待一夜，我也不会乱动的。墩子，你现在跟团长学的有点觉悟啊。那当然。注意，有人过来了。我要把这个对子给弄掉，这样寻香他找不到宝藏，杨毅也就得不到宝藏了。这个黑象在搞什么鬼啊？好像是在树上刻什么。什么东西，看不清啊！哎呀，好像就是这块石头。就是上面刻着对子的这棵树，怎么上面刻的字没了？这个寻香好像找不着地方了，也许是知道我们在监测他吧？不可能，难道他是在故意迷惑我们？哎，那棵树上怎么有个对子呢？旁边没有石头啊，到底是不是这儿？这怎么糊上泥巴了？是个对子，谁干的呀？不会是黑象吧？
1 2 3 4。这个寻香怎么神神叨叨的？怪不得团长不敢来呢。团长要是真把这个女人娶回家，可真够他喝一壶的，这就有个性。我就喜欢徐香姐。29 30。黑翔，就算你用泥巴把对子糊上，我一样能找到宝藏。